Hello， 欢迎回到这个频道，我是卡尔。这集为大家带来英格兰足球超级联赛英超第14轮，台湾时间12月3日的两场赛前解析。首先，第一场是诺丁汉森林主场对阵埃弗顿。森林在上一轮虽然靠着3分钟伊兰加的进球领先，但26分钟时布莱顿的新星前锋弗格森就扳平了比数。后续上半场45+4的补时阶段，布莱顿由佩德罗打入进球，上半场布莱顿成功逆转比分，此时就能知道森林的老毛病再犯，在领先后没有持续维持该有的进攻模式，反倒是想靠着防守反击守完整场。实际上这样的想法也不是不能知道，但问题就在于防守上，中后卫多次被带开，防守完后也没有直接形成反击的阵型，或是也无法精准的清给队友，导致被布莱顿给压在自己的半场，直到被进球为止。而虽然在上半场森林就被逆转，但下半场的犯规送给布莱顿罚球，就几乎让森林没有了赢的可能性。但布莱顿的失误也让比赛差点有了转机，尤其是自布莱顿还在英甲时期就一直待在阵中的中后卫邓克，他的犯规原本是一张黄牌，但暴脾气受不了裁判的吹判，导致最终被直红出场。顺带一提，这场裁判是大英迷彩之首安东尼泰勒，而这场七黄一红有五黄一红都在布莱顿的身上，可以说除了布莱顿比较无法接受外，大概观众都被一直吹停的比赛给打乱节奏。最后虽然76分钟森林有获得罚球机会，并且将比数追至2-3，但后面的时间几乎都是布莱顿在沉退防守。尽管多一人的森林拼了命的吊钟，想要透过高空球的争顶来获得进球机会，但布莱顿每每都能将球轻开轻远，最终也是无力回天。而埃弗顿在上一轮与曼联的赛事中，虽然互攻的环节下都有机会破门，但把握度不足还是个问题。不过埃弗顿做客战绩比主场好也不是什么秘密，主要是球权越少的比赛，他们的反击就更容易有长传的空间，毕竟对手会阵型大量的压前，因此反击时只要破解对方的越位陷阱，就能有很好的空间去形成单刀球。虽然上一轮并没有进球，但刚被扣10分积分的埃弗顿也不是没有办法追赶，桑恩戴治看似也没有要放弃，本次做客或许有所改善。两队在上季的交手都是在双方的主场踢和，本季森林的主场虽然都很难踢，但森林的主场除非遇上强队，不然大多时间球权都是较多的，可组织战并非他们的强项。这场我认为埃弗顿有机会做客以反击取胜，这边预测客胜，大小分为 2.5 大，比分为1-2以及0-3，也预测埃弗顿大 1.5。 接着是纽卡索联主场对阵曼联。纽卡索在上一轮有人满为患的伤兵营，但还是在进攻的快慢节奏交替中，将想要以快为攻的切尔西给斩落马下，尤其上半场就多次将切尔西压在半场内，并且好几波都是从右边路狂攻，切尔西是一点办法也没有，导致下半场持续使用这样的打法的纽卡索，在60和61分钟连续的两颗进球，让切尔西全面崩盘。而虽然在英超的胜利是美好的，但欧冠小组赛中做客的纽卡索联就靠着伤愈归队的伊沙克在24分钟补刀进球，也让纽卡索整队放心许多，但好事无法维持长久。就在比赛快终了前，纽卡索的禁区犯规送给巴黎圣日耳曼罚球，姆巴佩踢进罚球，最终就是1-1的踢和，这也让 F 组的第二、第三名将要在最后一轮才能决出胜负，也是相当精彩。而说到曼联，上一轮英超在做客情况下是将埃弗顿给3-0击败，证明进攻端确实有恢复水准，但当时我也说了防守是有问题的，而周中的欧冠小组赛很明显问题很大，除了后防线外，这场奥纳纳仿佛又变成刚来到曼联的样子，有几次的扑救本应该可以抱住，但都没有挡好，导致进球。
并且在3-1的绝对优势下，最后是让加拉塔萨雷追成了3-3平手。而同小组的拜仁慕尼黑则是意外和哥本哈根0-0踢和，这也让曼联在最后一轮必须踢赢拜仁慕尼黑，而加拉塔萨雷与哥本哈根必须和局，曼联才有机会晋级。总之，拜仁已经是无后顾之忧的情况，其他三队在下一场都必须要很努力的赢下比赛。而说回到这场英超比赛，在纽卡索大部分主力伤愈归队，且都有好表现的情况下，此时进攻端恢复但防守又掉链的曼联确实很难踢，加上英联杯已经输过一次，而上季英超在纽卡索主场的曼联也是输球的。虽然纽卡索在板凳上还有一些人员无法出赛，但首发名单的主力足以让曼联的防线溃堤。不过曼联进攻端在近期也是逐渐有了起色，加纳乔与 B 费的表现是很好，拉什福德的位置倒是颇为尴尬，安东尼则是作用不大。加上欧冠小组赛结束后， B 费有说了球队内有些人踢得太毒，明显在这种情况下没有赢下比赛，队内气氛确实更不好。而双方虽然都从国外赶回来加入12月的英超冬季特快车第一场，疲惫程度应该还是有的，不过曼联的状况应该会比较差。纽卡索的主场确实优势很大，这场比赛我认为纽卡索会让曼联再度失望的离开球场。这边预测主胜，大小分为 2.5 大，比分为2-1以及3-1，也预测正确进球数曼联1球。那这集的影片就到这边，那我们下集再见啦，拜拜。